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给大家带来街机平台的动作游戏《神奇男孩》初代。可能很多小伙伴看了游戏的画面很眼熟，没错，这款游戏换皮之后就变成了红白机版的冒险岛。神奇男孩系列真的非常的神奇，首先通过换皮，它产生了2个系列的游戏。一个就是高桥名人的冒险岛，还有一个是西游记世界。本作发售于1986年，年代非常的早了。基本的关卡设置还有系统上和红白机版本差不多，但是街机版有一个比较特殊的道具，是主人公女朋友的人偶，每关都有一个。有的是能见到的，有的是隐藏的。收集到之后，你过关，分数结算会加倍。有传言说，如果你收集齐了前7关，28个人偶的话，那你会进入第8大关。但是我没有验证过这个说法。因为我从来也没有收集全所有的人偶，这款游戏想要通关就已经很难了，再加上收集要素，这种难度在红白机版上就没有了，直接就给你做了8个关卡。但是在街机上这样做，失败率还是很高的，给玩家增加了一个可以反复挑战的元素。毕竟街机和红白机是2个平台，所以在一些细节上和红白机版还是不一样。首先就是咱们没有火焰的那个攻击道具了，全程的攻击手段只有一个石斧，所以像石头还有石笋咱们是不能打碎的。另外大家注意我的主武器后边有几个图标，看起来是项链，还有一个小瓶子，还有是鞋。咱们每过一个大关 BOSS 就会爆出一样道具，实际上它就是告诉你现在关卡的进度。我现在脚下是有滑板的，街机版本的滑板手感非常的好，比红白机版要好很多，尤其是它的刹车，无论在地面还是空中，速度都可以自由的操作。所以如果你玩红白机版本，你的滑板很难保持的话，那在街机版上可能你会开很久。街机版有些道具红白机版是没有的。刚才我从一个带斑点的蛋上跳过来了，这个斑点的蛋里边是死神，在冒险岛里边它是茄子怪。如果你捡到了，那么你的血量就会不断的被它吸走，而且它吸取的速度是非常快的。但是它也有一个好处，如果你带着死神冲过了关卡的最后，你会得到一个5000分的加分。有小伙伴可能会问，分数有什么用啊？除了奖命之外一无是处，并且这款游戏在关卡的流程当中还有奖命的道具在隐藏着。另外的隐藏道具包括几个字母，分别是 S、E、G 和 A， 拼起来就是世嘉。实际上这款游戏的街机版就是世嘉发行的。另外跟大家说一下蒂娜的人偶，前几关人偶都摆得比较明显，后面很多关卡当中人偶是隐藏的，但是它这个隐藏有的藏得非常的过分，
它有的是藏在火堆里边，你需要撞一下火堆，或者是失损，这个隐藏的道具才会出现。甚至有的它是藏在怪物里边，你需要撞一下怪物，这个隐藏道具才会出现。所以说需要玩家大量的试错。打完了第一关 ，BOSS 爆出了一个项链。我看了一下这些道具，除了鞋之外，没有像是衣物的东西。所以说，咱们的主人公来的还算是及时。本作的剧情方面也是非常的简单，主人公叫做汤姆，他的女朋友蒂娜被黑暗之王抓走了，汤姆就要救回她。听起来和冒险岛也是一个套路。本作也是有家用机的版本的，但是在家用机的版本里边，主人公的女朋友叫做塔尼亚，不叫蒂娜。我不知道为什么移植到家用机的平台要改名字，还是说单纯的只是当年的制作组搞错了。这个地方的操作是有难度的。游戏当中的跳跃有2种，其中一种是按住攻击键不松手，你再按跳跃，跳得比较高；另外一种只是单纯的按跳跃键，跳跃的高度比较低，但是频率快。像刚才那个位置，你只能通过快速的跳跃来过关。使用高跳的话，你就会发现越跳，你脚下的平台位置越低。如果不会高频次跳跃的话，刚才那个地方就止步于此了。毕竟是1986年的街机游戏，其硬核程度远远超过了现在很多玩家的想象。这款游戏想通关的话，到了游戏的中后期，你需要进行大量的背板。当你通关之后，你回头来看这款游戏，你就会发现，制作组根本没有打算让玩家一次性通关，很多地方都是出剑杀的，包括了一些坑的安排，甚至是对玩家的体力的掌握。有个别的几个关卡，你的体力几乎就是在饥饿的线上进行挣扎，马上你的体力就见底了，剩1个或者是清零。这点和红白机版还是有区别，街机版的体力是可以清零的，清零之后再往下走1个时间单位，主人公才会挂掉。当然，这可能是计量表显示的问题。刚才这种青蛙有2种，还有一种颜色的是不跳的，玩家要注意区别。我还是要说，这个滑板的手感真的是太好了呀！我相信，如果当年红白机版本的冒险岛滑板有这种手感，那很多玩家都能够通关。感觉无论油门还是刹车都非常灵敏，方向推前就是油门，方向拉后就是刹车。刹车的效果感觉也比冒险岛明显，
移动的平台上，如果你刹车之后，可以长时间的在平台上站立。这款游戏如果想快点通关的话，一定要使用滑板，而且要全程背板。有些地方早跳一点还是晚跳一点，结果就是天差地别的。我刚刚可能是捡到了一个隐藏的奖命，现在生命数是满了。这种敌人小的时候叫野猪，不知道大家小时候都怎么称呼这种怪。它每次出现之前，地面都会有一朵小花。第2关的 BOSS， 我感觉街机版的 BOSS 比冒险岛也要好打得多。首先耐久就不高，另外他们扔火球扔的都很高，你站在他身体附近，他就砸不到你。但是过关的时候要注意，你要先捡到 BOSS 爆出来的道具，再去上那个电梯，不然的话这个梯子直接就沉底儿了。大家看到了吗？刚才这个人偶就隐藏在石笋当中，你必须把石笋撞了，你才能够拿到。刚刚这个蛋里我不知道是什么，被我撞的直接是掉下去了。而且我感觉本关的体力有点紧张。捡到了一瓶牛奶，补的比较多。牛奶也是有规格的，中杯的、大杯的，还有超大杯的。罗老师表示，我只要最小这杯的。好吧，其实只有2种规格。平时捡牛奶不感觉什么，但是如果你是带着死神的话，捡到了牛奶，你会超级的兴奋。这个地方可能很多小伙伴有印象，因为红白机版本在后面的关卡会出现死亡8连跳，连续的8个台阶，每一个你踩上它就会掉下去。那个地方很多高手当年都没能够通关。刚刚过的这个地方算是它的简易版本，每隔一个台阶才会掉下去。可能小伙伴会问，这款游戏有没有死亡8连跳？这个是有的，但是它的难度真的是不如红白机的版本，尤其是到了那个位置，你在保有滑板的情况之下。大家注意，我现在捡到的回血量的道具已经不是原始的水果了，都是一些加工过的，包括了汉堡、三明治等等，都是科技与狠活啊！无敌的小天使，红白机版本的无敌道具是一个蜜蜂，毕竟红白机版是蜜蜂厂的作品。这一关没有拿到蒂娜的人偶，所以分数没有翻倍。滑板刚刚速度太快了，直接把蛋推到海里了。这种移动的平台上最能够体现
街机版的滑板的操作性。大家如果自己玩的话，推荐体验一下这个滑板的操作，实在是太顺滑了。神奇男孩这款游戏现在仍然健在，包括本作前段时间在 NS 平台也进行了重置，重置版好像是有10个关卡，加入了很多新的内容，而且应该是可以选用蒂娜的。选用蒂娜当然好啊，大家也知道，一旦游戏当中有女性角色的时候，我的摇杆就要坏呀，就要锁定角色了。这款游戏的关卡数量还是比较多的，我打得快一点也需要45分钟左右，所以说会分2期给大家录制。这里是3关4，已经能够见到很难的场景了，包括非常密集的敌人，给你跳跃的缝隙很少的火堆和怪物的组合。刚刚这个弹是带斑点的，幸好我只砍中了1斧子啊！这2只猪会蹦，跳得好高。把它们打倒的话，会爆出一封信一样的东西。我的滑板车被撞掉了，不过也没关系，因为滑板到了前边会自动的被没收的。我刚才的体力都清零了，最后1格都没有了，幸好捡到了关底的1瓶牛奶。这 BOSS 又换头了呀！咱们的生命数已经满了。滑板有了，这样咱们又可以浪几关了。这款游戏当中，如果加入了红白机版本的火的武器的话，就更简单了。这种落石也能够打碎。我记得冒险岛的2代、3代里边还有一种回旋镖也非常好用，而且也能够破坏这些比较坚硬的障碍物。本关的人偶可能就是隐藏的，我没有撞到。当然了，我也不敢去撞。遇到这种台阶，上方有落石的情况下，大家需要判断，你躲在下层，如果落石的速度比较快，你是安全的，但是有的落石的速度很慢，它就会砸到你。这是2个情况，要区别对待。这种岩石的地形我印象很深，我记得在后面的关卡有一关，体力就不够，非常紧张，并且版面里边还给了一个茄子怪。
简直就是雪上加霜啊！好多的小蜜蜂，如果你跳得很激进，非常容易踩上的。打到这里，大概整体的流程是一半。因为咱们如果没有攻略所谓的隐藏关的话，大概就是7个大关。当然了，后面的大关攻略的会慢一点，因为关卡的难度比较高，所以说像滑板这种道具，可能保存的时长就不如前几关了。这个滑板真的太好用了。刚才掉下来的冰锥，我就是在空中先刹车，等冰锥掉下去，咱们在空中再踩油门。你只需要通过简单的方向左右切换就可以了。并且有滑板的情况，还能够帮助你抵挡一次伤害。速度快的话，也会给你节省体力。真的是本作的神器啊！玩冒险岛，如果脚下有滑板，我就感觉太危险了。弄不好就掉到坑里了，或者关卡当中会给你连续安排2个碰撞你的地方。第一个撞掉你的滑板，然后就直接掉进了火堆。其实这样的关卡里边到后面会有新的陷阱，地面有一个木质的平台，如果你踩在上面，直接就掉到坑里。有无敌的时候撞敌人得到的分数好多呀。刚才的石头里边有一个 S， 不管它了 ，BOSS 战，离 BOSS 还是要近一点，但是越到后面的关卡 ，BOSS 的移动速度是越快的，所以说你是不能贪刀的。这样第4关也过了。那好吧，本期时间差不多，就先给大家录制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